过年期间，香港数度出现大陆客被迫夜宿旅游巴士的事件，港府官员星期五为此公开致歉。香港旅游业议会并传召涉及事件的世通假期负责人会面，但是对方最后没有现身。我们在香港前线的记者带您直击。世通假期负责人王永坚原定星期五下午到旅游业议会交代事件，但却声称要报警，最后没有现身。议会翻查资料，正是五宗投诉，四宗和世通有关，包括世通星期四曾向议会否认被指住宿与章程不符的一宗。咁个旅行团嘅登记资料，亦都同个行程表嘅登记资料咧系互相吻合嘅。个吻合地方系乜嘢咧？个旅行团嘅团号系完全一样，个导游嘅姓名系完全一样，导游嘅牌照 number 系完全一样。负责人的联络名都是完全一样。旅游业议会要他在七日内解释，议会更发现一个投诉货不对版的内地团，完全没有登记资料，已经交给警方跟进。议会表示绝不容许这些事情发生。最重要呢，我们是要对香港这个负责接待的世通假期呢，是要求他解释为什么他不订好酒店来接团，这个我们绝对是不能够容许的，亦都绝对唔能够喺咁嘅状况之后影响香港嘅声誉。香港处理旅游事务专员罗素佩就世通假期接连出现问题，向受到影响的旅客致歉。新唐记者梁真、郑丽居香港报道。